大家好，我是散装草台班着的散装小王。今天想做一期节目来聊一个话题，就是效率与公平，尤其是这两个概念在公共政策里的具体表现、优点和缺点。其实这个问题我在过去几年想过很多次，最清晰的一次就是疫情期间。当时美国这边情况非常严重，大部分政府部门、公司、学校都关门了。然后从2020年初开始，政府陆续发放了3轮磁吸补助。因为时间太久了，我也记不得到底收了多少钱，反正加起来几千是有的，而且完全不需要申请 ，IRS 直接根据你上年报收的收入情况就把钱打过来了。这在当时就有很多争论，用这么简单粗暴的方式发钱，到底是不是最好的办法？那是我第一次非常直观地感受到，这个政策更倾向于效率，而不是公平。为什么说它更偏效率呢？当然，你的家庭收入如果超过某个线，你就拿不到钱。但只要你符合资格，那你拿到钱就是一样的，大人一份，小孩一份。不管你是一个收入5万的家庭，还是一个年收入15万的家庭，钱都一样。再加上疫情对人群的影响差异巨大，像我和班长都算幸运，我们都能在家上班，工资一分不少。但那些必须到现场工作的工厂工人、服务人员、销售人员，他们一旦不能出门，也就意味着直接没有收入。按理说他们更需要补助，但实际上拿到的却和我们一样。第三，现金发放意味着你可以拿着这笔钱做任何事情，对收入没影响的人来说，你可能就把钱存起来，甚至买奢侈品，那就和救急这个目的完全背道而驰了。所以当时这个问题其实已经有很多人提出了，然后政府的回答呢也很有意思，他们说我们这次主要考虑的是效率而不是公平。他们的逻辑也不算错，当时失业率冲到了13%，第2季度的经济直接萎缩了30%多。如果太强调公平，审核就会变得极其复杂，人就拿不到钱了。政府要的是火马上灭掉，所以优先效率。这在政治学里其实对应一个经典理论奥肯的效率与公平的大权衡。它的核心观点是，你越想做到公平，就越会牺牲效率；你越想提高效率，就越难做到公平。这个刺激支票就是典型的例子，它覆盖面极广，效率非常的高，但一刀切的金额让公平性大打折扣。不过后来也有研究发现，超过60%的钱被储蓄或者还债，只有不到40%的用来消费。所以从刺激经济的角度来看，这个效率也没有那么高。那么下一个问题就是，偏公平的政策又是什么样子的呢？那么我就要举一个我自己经历的事情。FSA 更公平，但效率低得离谱。在美国的朋友应该都听说过 FSA， 你先从税前把一部分工资扣出来，存到单独的账户里，然后专门用于医疗相关支出啊，或者小孩、老人的照护费用。听起来非常公平，因为第一，你必须真实有支出；第二，你必须提交收据；第三，你必须证明用途。虽然它是公平的，但这是用巨大的效率代价换来的。像我今年提交孩子的课后托管费用，本来很普通的报销，却来回折腾了2周。第一次，系统给了我一句冰冷冷的 not eligible， 我打了电话给客服3次才搞明白，因为学校提供的发票上有一个词写了 class， 他们认为 class 是兴趣班，不是托管。于是我又让学校重新开了一张。第2次提交又被拒了，理由是每个月具体哪些天参加托管没有写清楚，我只好再去找学校要求标注，来来回回折腾了半个月。更离谱的是 FSA 的钱如果1年内不报销完会被充公，我们有1年因为太忙了就直接忘记了，然后就损失了$5000，这个钱是根本拿不回来的。所以你能看到这个项目它为了追求极致的公平，结果系统成本高，用户时间成本高，还容易冤枉损失自己的钱。那么为了保障公平，整个流程的行政成本巨高，这就让我想起了另外一个经典的经济学理论——米勒利斯的最优税收理论。这个理论的意思是，公平需要更多信息和审核，但审核越复杂，效率越低。政治需要在精准和简单之间找平衡，但显然 FSA 是精准拉满，但是体验拉垮。那么终极问题就是，效率和公平到底谁更重要？从这2个例子你可以看到，疫情补助效率优先，公平落后；然后 FSA 公平优先，效率崩盘。那有没有政策能够兼顾2边呢？答案是可以，但是非常的难。像哲学家罗尔斯提出的差别原则说，公平应该优先，但资源可以不平均，只要不足者从中得到最大好处。同时，经济学家阿马蒂亚森则提出能力方法，公平不是把钱发给每个人一样，而是要让不同的人都获得能够过好生活的能力。这2个理论都在告诉我们，公平不是一刀切平均，而是因人而异，重点帮助弱者。但是你越是因人而异，系统就越复杂，效率又就越低。这也就是所
所有公共政策的宿命，永恒的拉扯。近年来讨论很多的就是 UBI Universal Basic Income 普遍基本收入。UBI 的核心理念是不审核、不分条件，人人每月拿固定金额。从效率看，它非常的高效，不需要审核，不需要提交任何材料，不需要中介机构，直接银行转账就行，行政成本基本可以忽略。但从公平来看，争议就很大了。为什么亿万富翁也能拿钱？为什么懒得工作的人也能拿钱？对最需要帮助的人来说，这点钱是不是又不够？当然，也有人说 UBI 是一种极简版公平，人人都有，没有污名化，但是它无法精确地照顾到弱势群体。公共政策永远不是选对答案，而是选可接受的代价。效率与公平远远都在拔河，而政府就是那个在中间被拉扯的角色。从我个人的观点来说，如果这个事情是会给人带来好处，那么效率比公平更重要。最坏的结果是什么呢？最坏结果就是不需要这个帮助的人得到了帮助。那么另外一方面来说，如果是惩罚别人，那么我觉得公平就比效率更加重要。编辑这期视频的时候，已经到2025年年末了。回头看看这一年，身在美国，也被各种公共政策所影响。总结几个比较大的政策：一、暂停或削减联邦层面对州政府、机构和项目的财政补助，以控制支出并提高财政效率；二、通过削减冗余机构，压缩编制和简化流程，提升政府运作效率，降低行政成本；三、取消或弱化政府和公共机构中的多元、公平与包容相关要求，减少合规与管理成本；四、允许政府更直接干预药品定价机制，以降低处方药价格并减少医疗体系整体支出；五、将人工智能发展列为国家优先事项，集中资源保障算力、能源和基础设施，以推动技术与经济增长；六、缩减或取消对特定人群的医疗保险财政补贴，以控制公共医疗支出并限制福利扩张；七、通过广泛提高进口关税来保护本国产业，增加财政收入并重塑全球贸易结构；八、收紧移民和庇护政策，加强边境和身份审查，以提升国家安全和公共资源的可控性。从这张对比图，你就能看出，2025年的美国公共政策整体明显向效率倾斜，但代价是更尖锐、更可见的公平争议。真正同时兼顾效率与公平的政策，反而是少之又少。